秋天的风它不曾见过桃花，春天的雨却温柔那片黄沙。像时光会倒流，像星星会说话，幻想你终会抵达。没看仙人掌，这是一个好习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拿到打标哥啊。现在是早上的4点50分啊，准备出海捕鱼了。已经2-3天没出海了没办法，因为晴朗没有多天，下午又刮风了，然后现在还是要去近海捕鱼。最近近海的收获也不好，不过还是要去试试吧，希望能捕到多一点的收获吧。好了，跟着视频出发吧。现在潮启动了，然后准备出发了。因为中午就要刮风，所以也只能在近海捕鱼。本来还是不想去的，但是渔民就是这样子，不去就没钱赚，去了还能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捕多一点收获。不去就肯定没收获。今天也只是在近海放网啊，就开了1个小时不到，就在这岛附近，然后把网放下去，希望渔获多多。今天天一直是阴阴的啊，而且说下午就要刮大风了。现在都是有点风浪啊，只是说浪不是很大而已。放完网了，我们就停泊在这个小岛附近休息一下，然后晚点就可以过去起网了。来一泡潮汕功夫茶是休息时候必备的一项娱乐节目，大家请喝茶。休息了1个多小时啊，现在准备过去起网了，因为风浪过来了，再不过去起网，风浪会越来越大。现在开始起网了，然后风大浪也大了，因为风浪已经开始过来了，不得不马上过来起网。上了一条白花鱼啊，而且风浪越来越大，船已经开始摇摇晃晃了。还是白花鱼，这个位置的白花鱼有点多。大家听到了没有？这是刚刚那些风浪的声音，真的好大。上了一条假大黄鱼，山芽。假大黄鱼也来了，可以上真大黄鱼了。又上了一条山芽，而且这条还算是挺大的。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风浪，还是挺大的。这2天的白花鱼的价格还算是挺不错的啊，已经有个20多块。然后第1个网也就起完了，没什么好收获。第1个网起完了，第1个网的收获就是第1个网收获只有几条白花鱼而已啊。现在开始起第2个网啊，希望第2个网收获能好一点。一起网直接把这个网给卷乱了，要剪一下。鱼儿不够，石头来凑，这边又上石头了。终于上大货了啊，上了一条大真鲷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条真鲷还算是挺大的，估计有个3斤左右啊。真鲷的价格还挺不错的，1斤大概是40块钱左右，像这么大的真鲷。然后起了很久的网都没有渔获啊，然后就这样，第2个网也就起完了，就1条真鲷，没有其他渔获。第2个网也起完了，第2个网上了一条大真鲷之外，也没有什么其他渔获。现在准备过去起最后1个网了，然后就被回去了，因为风浪太大，再过来了。大风大浪的捕鱼还是有一定的危险性啊，我已经全身湿掉了。冒这么大的危险过来捕鱼，希望渔获能多一点吧。这也是今天的最后1个网，由于风浪太大，起网都是有点难度。第1个收获居然是一块大石头啊！这么大风大浪出来捕鱼，不要又亏油钱吧？这边还是上了2只螃蟹，2只螃蟹是重叠在一起的，一公一母啊，大家看一下。水母闪掉就跟鼻涕一样。终于上了一条白花鱼，连续的上白花鱼其实还是挺不错的，因为接下来连续刮风好几天。上了一个小海星，刮风好几天就要好几天不能出海捕鱼了，所以上多一点白花鱼可以带回家，然后能吃几天海鲜。要不然连续刮风好几天就要好几天没出海，没海鲜吃。现在风浪是越来越大了，我们拉网的速度要加快了，要不然风浪越来越大。又来一条山芽，哎呀，这个网的山芽还挺多的，连续的上。又来了一条，而且还活蹦乱跳的，还上了一只石头蟹。
白花鱼挺多的，又来一条假大黄鱼。上了这么多的假大黄鱼，是不是该来一条真的大黄鱼补充一下了？还是假大黄鱼？等等，这一条是什么？这条是真大黄鱼了吧？哇，还挺大一条的。哇，好久没上过真大黄鱼了，终于上了一条真大黄鱼，而且还活泼乱跳了。刚上网没多久，颜是金黄的啊！我等一下拿条假大黄鱼跟它做一下对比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连续的上了这么多假大黄鱼，我给大家做一下对比，大家看一下。不过今天的假大黄鱼假的不够明显，颜色不够金黄啊！以前的假大黄鱼颜色都是很金黄的，跟现在这条大黄鱼差不多。假大黄鱼的头是尖的啊，而且是嘴巴是有点黄色。真大黄鱼的嘴巴是全圆形，虽然看起来体型差不多，价格却是一个天一个地。这么多，这里还上了一条老虎鱼。这条老虎鱼黑黑的很丑，但是毒性却是很强的，不要被它吃到。最后一个网起网了，最后一个网上了一条大黄鱼，马上是网全了吗？现在准备回去了。风浪越来越大了，赶紧回去了。现在的浪花追着船跑，我们要赶紧回去，开快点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浪花，确实是挺恐怖的，我已经被浪搞了一身湿了。终于到达渔港这边，过来鱼排这里卖鱼了。看一下今天的总共收获，这么多条假大黄鱼，只有一条真大黄鱼。真大黄鱼1斤多点，这么多假大黄鱼7斤8，还有一条大真鲷，总共卖了800多。现在上岸了，收获一般般呢，总共卖了800多块钱呢。就一条大黄鱼比较值钱之外，其他的都是杂七杂八的鱼，假大黄鱼也有。收获一般般吧。而且风比较大，没放太多的网。如果风浪晚点过来，还能起多一些。好了，这个视频也就分享到这里。我是脑打彪哥，喜欢我的给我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